我告诉你啊，以后要是再想吃水煮肉片，千万别再出去买了，只需要2步，在家也可以轻松搞定。切好的里脊肉加盐、胡椒粉、蛋清、生抽、料酒、淀粉，抓拌均匀，腌制5分钟。水开，下入自己爱吃的配菜，煮熟后捞出，垫入碗底。另起锅，葱花蒜末炒香，倒入1包这种熬制好的火锅底料，还可以做水煮鱼、涮火锅。炒出香味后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再下入腌好的肉片，大火煮30秒，最后淋入水淀粉勾芡即可完成。这样做的水煮肉片是不是非常简单，好吃又下饭？赶紧动手做起来吧！